把手插一支烟呐、放屁！尿了。他的脚在刚刚抖了。尿啊，尿。脚会跟着抖哎。他说你们在干什么？在吓我。尿脚就会抖。小狗也是这样子。哦，两个眼睛这么大，你说。给他看那个之前的一张，哦，有没有看过 ？Mason，他现在在打2。还想放屁吗？我还没看到这个。